我长大之后想当一个像周杰伦那样的自己会写歌的唱名女歌手，也想过以后会自己原创一些歌曲来唱。ささいなことで笑い合っていた毎日がただ輝いていた僕らもいつかは大人になるんだねなんて笑っていた今もどこかで頑張っているのかな気がつけば今年も春が来る花香る有唱歌里边有个词叫做“痞子男”吗？我们之间的羁绊有点深。你突然想到了，我们可以在这么多粉丝面前开演唱会的那一天，你心里应该有这么想过吧？我还是觉得就是尽自己最大的努力去试试。足早な日々を追いかけて見失わぬように張り詰めて憧れ通りの日々ではないけどどうにか歩いてるよ月は綺麗だしみんないい人だよいつの間にか時は過ぎようかける有些事情想做就去做吧有些梦现在就去追吧やがて桜が咲き終わる頃に花をまとった道鮮やかに散ってもなお美しい如果梦想离不近的话，那你这条路的名字一定叫坚持。谢谢你，没有妥协，没有放弃。就希望可以开一场特别特别特别大的演唱会，我们以后就像我自己多努力，我以后成为一个很好的歌手。歌手是梦想，音乐是我童年的梦想。你要坚守初心，不是的坚持下去。地面に桜が咲き乱れるように舞う花の彩り鮮やかに僕らもきっと咲き誇ろうねと誓った夢を叶えて大きくなって同じ木の下でまた会って約束を覚えてる是现住最帅的王俊凯这王源我是最棒的向未来进军的王俊凯贼六的王源唐四要去的就是预示着新年新的一年甜甜蜜蜜王俊凯自己就和他两个人去参加一个节目我是觉得真的很开心当时来的跟我说新来了一位小朋友跟你一块上声音课我希望能够好好的唱歌谢谢然后唱出最好的歌声给所有粉丝给大家听希望你就是像这个喇喇一样把自己的声音唱给全世界听